然后，因为轻松的美乐里，咱陪伴大家度过着一个轻松的这个用餐时刻啦吼。而且哦，这个音乐啦愈轻松吼，俺小姐莫大得愈摇愈大个哦，哎，大家得愈看愈欢喜哦。对对对，真爱看嘛，爱看小姐又卡成鬼俩。系啊系啊。对，所以今仔日哇，安排到我们很多位的辣妹歌手，然后咱的会场要来陪伴大家度过一个非常愉快的这个中秋的联欢晚会。对。哎，明仔载是中秋节。嘿。哎，我那是要来庆祝着咱的八公爱当的圣诞情。对啊，所以伫只内话啦，哦，感谢到咱家所有姐姐、信叔、弟弟、好朋友，感谢大家今仔日的参与啦，吼、哦，抱着一个真开心的心来到会场，来讲这段好的进行的，当个圣诞千秋，当然咱个双双千秋插落落，比如大家了当有一个真美好的前途，路中雄恩常常滚，比如大家了当平平安安拢来落乾坤哦，尤其你看咱现场咱的道声哦，哦，座无虚席哦，对啊，每一桌都拢坐个咧非常的圆，非常的满哦，祝福大家了当个家庭幸福，个咧甜美满。所以赶快第二首歌曲呢，好，咱舞台顶的水果牛，赶快要来到会场当中哦，来跟大家这个近距离接触一下。嘿、我感觉今天可能得要两鬼眉帮啊。对啊，现在是谁帮啊？来，赶快来跟志安排好听歌曲。谢谢，跟志安排当初的啦。来，要和咱舞台顶的水果牛来到会场当中，来跟咱家所有姐姐、咱的嘉宾、好朋友来跟大家近距离接触，来跟大家敬一下酒的，然后祝福大家赚钱拢会收。过去的彼段日子，世界遐静。若再是你的爱你，永无失掉家己。看着咱的旧相片，思念不止在前进，慢慢行到无半边，再找你我的回忆。是不是当初你离开人世，我有希望对你来生活，这种让你的魂来添酸。是不是当初你爱无坚定，这一次爱不只是伤害，最后也是对你的爱更信赖。这是你的爱你，永无失掉家己。你好，谢谢。看着咱的故事片，思念不止在前进，慢慢行到无半边，走出你的回忆。是不是当初你离开人世，我有希望对你来生活。这种让你的魂来添酸，是不是当初你爱无坚定，将一次爱都只给伤心了，最后也是对你的爱更信赖。你好，是不是当初你离开人间，我有希望对你来生活。这种让你的魂来添酸，是不是当初你爱无坚定，这一次爱不值得心伤害，最后也是对你的爱更信赖。第一次听到你唱，觉得很好听，赶快学起来啊！真的哦，所以刚刚你故意不唱，就是让我唱就对了。对，要听你唱，哦、难怪好，这个气度我接受哦。来，赶快来给大家问候一下哦。大家好，我是伊，祝今日在坐坐好朋友，让智力好，能力好，日日招财有进步，会当大家无烦无恼，每天生活很快乐。谢谢。有人跟。